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我们就到了鸡西路52期，这是一个我们在售的楼盘，它就是在阿里莫斯超级有名的一个富人区。可以看到后面，这就是鸡西的52期，地理位置真的是非常的好。这条街的尽头100米出来左转，开车3到5分钟就可以到阿里莫斯的游艇码头，走路100米就到了阿里莫斯的商业街，有非常成熟的商业配套，不管是超市啊、医院呐、车站呐等等，都是非常繁华。标的的背后就是大眼睛超市，在雅典大眼睛超市和 AB 超市就是他们最有名的连锁超市。这个标的呢，现在也能看到，其实里面还是有办公的。上面的 logo 是雅典当地的一个知名的服装和制鞋公司，在今年的6月份就会搬迁。整个的标的呢，能看到一共是5层，非常新的一个建筑。未来呢，会要改造成35套开间1房1厅、2房1厅和少量的 loft 户型。主力户型呢，1房1厅大概的面积是要在35到41平方米之间。同时，我们还会配备8米到13平米的一个阳台，住起来还是非常舒服的。1房1厅呢，价格呢是在27万欧到29万欧之间。像楼下呢，它会有一些 loft 户型呢，还会配备院子，那整个的面积就接近100平了。这样的价格呢，基本上是要在38万欧左右。从地理位置来说，阿里莫斯一定是雅典非常知名的一个核心的网红区域，所以周边你能看到它的街道也非常的宽敞。这个标的呢，开发商是精装交付，同时呢还要提供3年的包租，由开发商来进行统一的管理，所以对于投资人来说呢，也是非常的省心。还有就是，如果未来你计划带孩子在这个周边生活，不管是自己生活还是出租给一些当地的居民，都是非常不错的。因为周边它有非常多的跨国企业呀，还有一些呢企业主都会住在周边。关于鸡西52期，如果大家有疑问，也可以评论区留言，咱们下期见。